地理正在喝可可，突然米克跳上了背包。香蕉按鈕，小熊貓尖叫着，用兩隻爪子按下佢。翅膀展開，火箭柱推起紅明，閃閃發光的火花從他們身邊掠過，他們衝向夜空。冒險時間到了，地理笑着說。他們穿過雲層和晨光，越過山鎖的圍繩，直到隆隆聲中，他哋降落在一個似乎大哥噴火的火山上。咦，地理低聲說。那個火山看起來不尋常，不尋常！米克尖叫道：“他在打嗝，嗝轟嗝轟！”火山口冒出火泡，彈跳着，吱吱作響的濺到附近的岩石上。火山發出深沉的隆隆聲。抱歉，小家伙們，我無法停止打嗝噴火泡。米克哥哥笑道：“一個打嗝的火山，這是最搞笑嘅事情了。”地理想，我打嗝嘅時候會喝水。也許它需要一些柔軟的東西來停止打嗝，但我不喝水。火山又打了個嗝，嗝轟！米克有了個主意，棉花糖！他尖叫道。他從附近的山坡上抓起巨大的棉花糖，輕輕地塞進火山口。咯呢哼！火山最後打了一個泡泡，然後安靜了。啊！他滿意的嘆了口氣，好多了，謝謝你們，勇敢的朋友們。火山輕輕的隆隆作響，一路煙霧從火山口飄出。噗！煙霧中，一根真實的羽毛閃閃發光，溫暖而明亮。地理撿起它，小心地放進口袋。現在有8根羽毛了，謎團越來越大了。米克在柔軟冷卻的熔岩中打滾，聞起來有淡淡的可可味。這是最甜美的冒險。可個天朝抓子，而且再也沒有人打過了。背包嗡嗡作響，翅膀震動，助推器啟動。忽然，他們升起，漂浮在閃爍的星星和柔軟的雲層上。地理對口袋裡的羽毛微笑，每次冒險都為謎題增添了一塊拼圖。我想知道下一次會帶我們去哪裡。米克蜷縮在地理的膝蓋上，輕輕地打着呼嚕，大哥，棉花糖，呼呼。夜空閃爍，火山的煙霧消失在星光中。真實的羽毛輕輕閃爍，成為引導他們前進的小線索。晚安，地理；晚安，米克；晚安，小猛者們。